家里的电脑显示器或者是电视机，只要呢显示不正常，就像现在这个情况一样，其实呢大部分它的维修方法几乎都是一样的。现在这台呢，它的显示有问题看到没有？就是全是横纹不正常，是吧？然后呢，就是用手给它拍一拍，看还是一样，全是横纹，显示不正常今天呢，给大家来分享一下像这种情况它的维修方法。其实呢，有一些呢问题是特别的简单，像这种电脑显示器有很多都是这个后面没有螺丝，拆外壳的时候呢，一般都是通过这个缝隙硬抠就可以了。首先呢，先找一个角的位置，然后呢，有个刀片或者是撬棒，从这个边缘这部分顺着给它撬开就行了。先撬开一个角，然后呢，接下来用个银行卡顺着这一圈划开就行了。拆开以后呢，首先来看一下这一块呢是电源板，然后这个是它的显示驱动板，这个是排线，这个是屏幕。像这个显示不正常这种问题呢，它是和这个电源板是没有任何关系的。重点呢就是检查一下上面这个驱动板，还有就是这个排线。如果它们没有问题的情况下呢，就说明是这个屏幕有问题了。首先呢，咱们先把这个显示驱动板给它先拆出来，先看一下。无论是电视机或者是这种显示器，只要显示不正常了，其实呢维修这个方法呢大概都是差不多的。维修的步骤呢，要先从简单，然后再复杂的方法去维修。首先呢，先来检查一下这个排线把这个排线先给它拔掉，一边个卡扣，这样捏住以后就可以把它给拽开。像这个排线呢，因为用了时间长以后，它容易出现氧化，比如它就相当于和电脑一样那条时间长了后，它就会氧化，氧化了以后呢，这个显示它肯定是不正常的。像这种方法呢，就是先用个橡皮给这边呢给它擦一下。有这些情况呢，擦一下就可以解决问题。像这个氧化了以后，电视机它就会，包括这个显示器屏幕就会出现有竖带了，或者一些其他的就是显示不正常的这个问题，给它清理干净，然后呢，把它再插回去。还有另外这一侧为什么要把这个板拆开呢？因为你看一下这个卡扣它是反着装的，根本没办法拽出来。所以说现在呢就可以很好的把它给拔开了。拔开以后呢，然后这头也一样，也是同样的方法，用个橡皮给它清理一下，清理干净。时间长了后，氧化是很正常的，或者是接触不良。好，清理干净以后呢，也是一样给它再装回去。接下来呢，给它再通上电，看一下它显示正常不正常。如果显示正常了，就说明就没问题了。首先把这些先放一边，给这个板呢就先做一个绝缘，充上电源来看着，点开机，好吧，看一下这个能不能显示正常。OK 了是吧？我们看一下怎么样，显示一切正常是吧？像这种维修起来还是比较简单的，怎么样？也很正常了是吧？今天从垃圾桶里面捡了一台液晶电视机，看一下这个个头比较大，这是一个50寸的，外观非常的脏，不知道是什么问题别人把它给扔了。咱们看一下它这个型号，这是一个飞利浦的，型号是50PFF，这是一个50寸的。现在呢，咱们给它通上电来试一下，看一下它有什么问题。如果问题太大的情况下呢，我也不要它，扔掉就行了。把它通上电后呢，上面的指灯还是有的，能亮指灯，然后点开开机键，看一下这个屏幕有没有问题主要呢就害怕屏幕有问题。现在这个图标已经出来了，但是呢就这样一直不停的闪。像这种闪的情况下呢，然后下边也有一块一直在这闪。像闪的情况呢，
有可能是屏幕问题，或者是背光灯问题了。现在呢，咱们就只能把它给拆开来看一下。如果屏幕没有问题的情况下，其余的一切问题呢都是小问题。把这个电视机拆开以后啊，我们看一下这内部非常的脏，不知道这个电视是以前在什么地方用的，太脏了。先给它清理一下。清理干净以后，教大家一招啊，怎么检查电视机是屏的问题还是它的背光灯出现了问题。我们啊就是给它先通上电，然后打开电视机。打开以后呢，我们从这个小孔里面啊就能看到背光灯亮不亮。哎，亮了是吧？亮呢就说明啊，这电视机它的屏幕没有出现问题，它的问题呢就是出现在背光灯上面了。我们看啊，这背光灯一直在这闪是吧？闪呢就说明是背光灯坏掉了，或者是上面的电源板出现了问题。但是呢，如果是这个上面的灯条坏了以后，它会出现就是灯亮一下就灭了，它也不会出现就这样一直闪来闪去的，是吧？像这种一直闪的情况，大部分啊都是上面这个电源板出现了问题。我们呢重点就检查一下这个电源板。维修的过程中呢，看着问题非常大，但是呢有些情况呢在维修的时候就非常简单。我们在检查的时候，就首先啊，先检查上面的主滤波电容，看一下有没有鼓包漏液，这个呢并没有发现是吧？然后呢再检查一下输出灯条的上面的附近旁边的这些滤波电容，看一下有没有鼓包，看一下这几条线呢就是连接它的背光灯的。然后呢我们主要就是检查一下附近这两个电容，我们看一下啊，这个电容是正常的，然后这边这个电容有点轻微的鼓包。现在呢，咱们把这个板先拆下来，给它呢先换一个电容来试一下，看一下这个能不能修好。好，现在咱们再换个角度来看一下，这个电容上面有点轻微的鼓包。像这种鼓包的电容呢，它的容量啊就降低了，然后呢输出的电压，它的电压就会偏低，所以呢这个电视机它的灯条就不能正常工作。现在咱们就开始更换电容，找了一个同样容量的电容给它换上了。但是呢，这个电容比原先的电容个头要大，所以说装在这位置装不上。然后呢，就是把这两个电容呢颠倒了下位置，我把这个电容呢给它放倒就行了。如果不放倒的情况下，这个壳没有办法往上面扣，所以说只能就这样安装了。现在把这些壳给它安装起来，来测试一下，看一下能不能修好。如果修好了，哎，就赚了；如果修不好啊，这个电视机呢，我也就把它当废品就卖掉了。好，已经装起来壳了，然后呢，开机看一下 ，OK， 它的开机 logo 已经出来了，看一下它闪不闪，最好啊是不要闪啊，不要闪，不闪呢就说明啊就修好了。下边是它一个动画，在这儿来回的滚动，现在出来是无信号，也并没有发现刚才的那种情况一直闪，没问题啊，说明这个电视已经修好了，很不错啊。液晶电视机不开机该如何维修？首先看一下这台电视机是一个康佳50寸的，它这个问题呢就是啊，打开这个电源以后，上面这个指示灯不亮，不通电。看，把它按下去以后呢，看指示灯不亮，所以说它也不能开机。客户说啊，这个开关呢，有的时候呢按好多次，上面指示灯它就亮了，就能开机了。但是有的时候啊，摁好多次，它也不亮。初步啊，就是怀疑说是这个开关的问题。现在啊，把它拆开来看一下，看一下这电视机到底是哪出现了问题。好，现在呢已经拆开了。首先呢，先来测量一下，看这个开关有没有问题。我在这儿呢，把它通上电了，然后呢这儿接了一个弯表。首先呢，把这开关打开，看一下开关有没有问题。首先可以看到，这电源板上面是有230伏的电压，就说明这个开关它不会坏，它没有问题。现在可以判断它的问题呢，一般啊就会出现在这个电源板上面。像这电源板坏了以后呢，一般都是开机的时候上面的指示灯不亮，大部分原因都是它坏了。如果它没有问题的情况下，那就是这块主板的问题。检查这个电源板的时候呢，首先先看一下上面的这些大的滤波电容有没有鼓包，如果有鼓包漏液的，把这个电容换了，一般都能解决问题。像这个看着这电容都没有任何问题。然后呢，接下来呢就用弯表测量一下，
看一下这个电压板输出的电压正常不正常。如果输出电压正常，就说明啊这个板没有问题。它的问题呢就在这块主板上面。先来测量一下，看一下它上面的几组电压。在这块板上可以看到啊，这有个12伏，一般它的输出电压呢有12伏和5伏，还有3.3伏。接下来呢开始测量一下，每个角来测试一下。这个角没有电，然后下个角，再下个角，这个角有 5.2， 这说明它有5伏。然后接下来再检查别的，这个 11.8， 说明这就是个12伏的，输出 11.8 也正常。电压呢是正常的，现在就说明这个电压板没有问题。它的问题就出现在这个主板上面，看它上面这个指示灯也不亮。好，现在给它换一块板来测试一下，应该就没问题了。首先买这块板的时候呢，一定要看一下电视机上面这个屏幕它的屏号是多少，一定要匹配，因为每个电视机啊，每个品牌都是一样，电视机主板它是要和屏匹配的，不匹配啊，装上以后开机以后这个屏要么就不显示，要么就显示花屏，显示不正常。换这板的时候也就是几个插头，把原来的拔掉，上面这排线给它抠掉。行，好，把这个新板换好以后，然后通电，来看一下啊，试一下，已经开机了。看一下下边这个背光灯已经亮了，开机声音也有了。好，给它装壳就完事儿。无论是液晶电视机或者是显示器，只要开机啊，这个屏灯亮一下就灭了。其实呢，它们的故障都是一样的。看一下这个就是开机后闪了2秒钟，然后就黑屏了。其实它们的维修方法都是一样的。现在呢，咱们把它拆开来检查一下。拆开以后，我们看一下上面只有2块板的，这块是电源板，这块是屏的驱动板，然后这边是屏的背光灯管。像这个显示器或者是液晶电视机出现屏灯亮一下就灭了，像这种情况呢，一般和这个电源板还有这个屏灯管是有关系的。这个显示器呢，因为时间比较长了，出来的亮光呢也非常的暗，像这种情况一般呢都是这个灯管老化或者是损坏引起的。但是呢，我们还是需要先检查一下这块电源板，看它有没有问题。如果它没有问题的情况下，那就是这个灯管的问题了。我们下一步再检查灯管。检查电源板的时候，其实啊也非常的简单。主要呢，我们就是从外观上先看一下上面的这些滤波电容有没有鼓包。如果没有鼓包，像这种情况啊，一般呢就是这个电源板它是没有问题的，我们就可以把它给先排除掉。这个一般它是不会坏的。然后呢，我们就需要检查这个背光灯管了。其实呢，你看一下这4个背光灯管，它只要是有一个灯管损坏，它就会出现开机以后屏灯亮一下就灭了。这种老式的显示器啊，因为时间比较长了，有可能这个显示器呢有10几年了，它之前采用的都是这种灯管，不像现在的液晶电视机或者是显示器，它的背光灯呢用的都是 LED 的灯条。像这种灯管检测它好坏的时候，需要用专业的灯管检测仪才可以准确的判断出是哪个灯管坏掉了。但是呢，我没有这样的仪器，不过我也有方法可以准确的判断出是哪一个灯管坏掉了。还有就是具体也可以判断出是不是这些灯管有问题。今天我给大家来分享一下我的一个维修经验。这个方法呢，就是我们可以用个排除法，就是这4个灯管呢，我们先一个一个的往上面插上去，先连接一个之后，然后给它开机来测试。如果这个插上它，这个屏灯还是亮一下就灭了，就证明这个灯管是没有问题的，我们就换下一个灯管，还是这样接着来测试。假如换到这个灯管了，然后开机的时候屏灯一点都不带亮的，那就证明是这个灯管坏了。我们从这儿也就可以判断出是灯管的问题。经过我实际测试的时候啊，把这个灯条呢每个的，然后给它插上去的时候，根本一点都不亮。后来呢，我发现上边2个直接给它插上去来测试，它是不亮的。然后把下边这2个插上去以后，它是会亮一下，然后就灭了。我发现好像啊是下边这2个是一组，上面2个是一组。为什么说是一组呢？下边这2个插上去的时候，它会亮一下就灭。如果单独插一个的情况下，它都是不会亮的。
所以从这儿就可以判断出它们两个好像是一组的。现在呢，就是这两个它是根本不会亮，从这儿就可以判断出是这个上边这边的灯管有问题了。下个视频呢，给大家分享一下这个显示器给它改装一个 LED 的，因为这个 LED 的更加节能环保，然后寿命更长。液晶电视机开机以后灰屏，像这种情况呢，有很多不需要用腕表，也不需要用专业的维修技术，其实也可以把这个修好。我们来看一下这台创维的电视机，给它先开机以后，我们来看一下，可以听到有开机音乐声音，我们仔细来听。开机音乐是有的，但是开机后你看一下这个屏幕是灰颜色的，仔细看一下这个背光灯是亮的，然后我们用手来敲击一下，可以看到这个灯是亮的，然后呢就是这个电视机没有任何显示，是灰屏的状态。像这种情况呢，一般都是这个逻辑板坏掉了，或者是屏幕的问题，但是呢也不一定给大家来分享一下它的一个维修技巧，有很多不需要用万用表，也不需要用专业的维修技术，也能把它给搞定的首先我们在维修之前，先把这电视机给它关机，然后给它先拆开。拆开以后呢，我们看一下这一块是逻辑板，然后呢，经过这里的排线是连接屏幕的。这个屏幕是由两部分组成的，这个排线是控制左边这半个屏幕的，然后右边这排线是控制右半个屏幕的，它是靠两部分控制的。当任意一侧出现问题的后呢，这电视机都会出现显示不正常或者是灰屏。所以说，假如这个电视机显示不正常了，我们要把这个排线给它断开，断开了以后，只让它工作左侧这半个屏幕，一般都是可以显示正常的。所以说我们在判断屏幕有没有问题的时候，就是先任意先断开一条排线，断开之后，然后我们再来开机，看一下这个电视机左侧这半个屏幕显示正常不正常。好，我们给它断开以后，看一下正常不正常。你看还是灰屏，说明不正常。你看还是灰屏，没有任何显示。现在咱们把电视机给它再关机，然后呢把这条排线再给它安装回去，装回去了之后，然后呢把这一侧排线再给它断开，还是一样，再开机测试一下。开机以后再来看一下这屏幕，还是灰屏。灰屏就说明这个电视机有可能是逻辑板的问题，因为这个屏幕这两侧不可能同时坏，同时坏的几率非常小了。这个时候呢要重点检查一下这个逻辑板。首先来看这个逻辑板上面有个大芯片，先来触摸一下这个芯片有没有温度。摸着温度是比较凉的，凉的就说明这个逻辑板没有工作。正常的如果工作的时候，这个大芯片它是有温度的，温度会升高的。来测量一下，你看它有多少度？只有看31度，看是吧？温度比较低，说明这个逻辑板没有工作。当它没有工作的时候，电视机开机的时候也肯定是灰屏的。这个时候怎么办呢？首先再来往上，顺着这两条线往上走，看一下是连接到这边的。这边有个转接板，再来看一下转接板上面也有个大芯片，上面还有一个铝的散热片。它既然有散热片，就说明它在工作的时候温度也是非常高的。手触摸一下，温度也是比较凉的。再来看一下，它是多少度？也是31度，说明它也没有工作。正常工作的时候它是会发热的，没有工作呢，首先就是用腕表来测量一下，看一下这个主板给它有没有供电。刚才我用腕表测量，它上面是有12伏供电，从这儿就可以判断出它的问题就是这个转接板坏掉了。我从网上已经买回来了一个这样的转接板，非常便宜，30多块钱。现在呢咱们就把这个给它安装上，然后测试一下，看一下这个电视机能不能修好。 OK， 已经换上了，然后呢再来开机，看一下这个屏幕显示正常不？仔细看一下屏幕，我们来看开机 logo 已经出来了，显示非常正常。就这么简单。维修的时候不一定需要用专业工具其实非常简单的维修好就是换了一个这样的小板，直接把排线插上就可以了。好了，视频感谢大家观看，我们下期再见。修一台液晶电视机，它的问题呢是，开机后呢，看一下这个屏幕在不停的闪，然后呢，上面这个待机指示灯红色的也是在不停的闪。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画面，看闪一下没有了是吧？再等一会儿呢，接着反反复复就这样一直的闪。像这种情况呢，不是电视机的背光灯条坏了。这个电视机我们看一下在开机的状态的时候呢，用手电照这个屏幕，然后这个屏幕上并没有看到有任何的字。
从这儿我们就可以判断出啊，这个不是背光灯条的问题。现在它的问题呢，就是电视机在反反复复的在开机的过程中，它始终是开不起来。像这种情况呢，一般呢都是主板或者电源板的问题。我估计它有可能啊就是电源板的问题。现在呢，咱们把它拆开来检查一下。拆开壳以后呢，我们看一下，这是电视机的主板，这个呢就是电视机的电源板。现在它的问题呢，就是电视机反反复复老是开机启动不起来。像这种情况，我怀疑就是这个电源板输出的电压偏低引起的，它带不起来负载。现在呢，咱们用腕表先来测量一下，看一下它的输出电压正常不正常。电源板上面两组输出电压，一组呢是给这个主板供电的，另外一组呢是连接到这个背光灯这边的。我们主要呢就是检查这个给主板供电的这部分，因为这个电视机不能开机是吧？首先呢就要检查一下，看一下这个上面的电压正常不正常。给主板供电它有两个电压，一个是 5.3 伏，另外一个是13伏。先测量 5.3 伏，看它电压是多少。我们看现在的电压呢是 3.43， 电压明显是偏低的。然后呢，当电视机开的时候呢，这个电压瞬间就没有了，电压明显偏低。然后再测量一下13伏，看是多少。13伏这儿我们看现在是 8.8， 这个电压也是明显偏低的。看一下，当这个电视机在开机的瞬间呢，也是一样，直接就降到1点多伏了。所以说呢，这个问题呢就是出现在电源板上面。接下来呢，主要就检查电源板就可以了。主要呢就先从外观上来看一下啊。其实呢，这个电源板无论什么电器上面的电源板都是有一个通病的，只要是输出电压偏低不稳定，主要呢我们就要检查一下上面的这些滤波电容。我们先看一下很多滤波电容是吧？然后呢，主要就看一下它的外观有没有鼓包漏液之类的。我们先看一下这个电容呢，上面有点轻微的鼓包，还有另外一个小电容，这个电容呢已经鼓包，然后呢也漏液了。还有这边两个电容，看一下也是轻微的鼓包。在维修的过程中，只要发现鼓包的电容，也不需要测量，直接把它们换了，然后呢再通电测试一下，看一下有没有问题。如果还有问题的情况下，就需要检查一下别的地方。这两个电容是35伏1000微发的，我没有找到合适的，但是呢，我找了一个35伏2200微发的，用这一个电容来代替上面的这两个电容。OK 了，已经这边呢我已经安装好了，然而这边呢两个电容有一个型号也是不一样的，它原先的这个呢是10伏2200微发的。我给它换了一个16伏2200微发的，这个和原来都是一样的。它原来的呢也是一个35伏1000的，现在4个电容就这一个型号一样。安装上主板以后，通电开机来看一下。OK， 没问题了是吧？显示一切都正常。朋友们，大家好！今天花了30块钱收了一台液晶电视机。客户说这个电视机啊是开机之后是黑屏。我们现在通上电给它打开来试一下，看它到底是什么问题，看看能不能修好它。已经通上电了，然后我们开机来看一下。这上面确实是黑屏的，不过能隐隐约约的看到海尔的字母。然后什么都没有了。电视机现在的情况还是在开机的状态，并没有关机。像现在出的这些液晶电视机，一般啊看个4、5年，这个背光灯它就很容易坏。我们拆开来检查一下，看一下这台电视机它的背光灯是不是有问题。拆开以后，我们看一下这个电视机内部是很简单的，就是一块板子，这是一个2合1的主板。我们看一下这两条线，它就是背光灯的灯条线，我们给它拽掉。想判断这个灯条好坏啊，其实啊也非常简单，我们不需要用灯条测试仪也能判断出是不是灯条的问题。我们可以先检测一下这个电源板，如果电源板没有问题，就是这个灯条坏掉了。
我们先把腕表的2个表笔接在灯条的这个2条线上面，然后啊，给电视机通上电，打开电源。打开之后，我们会看到这个电压是有变动的，现在是40伏。我们现在再把电视机给它开机，看一下这个电压有什么变化。好，现在已经开机了，我们看一下，电压瞬间到90伏，它又慢慢的下来了。像这种情况，一般都是这个电源板它是没有问题的，它的问题都会出现在是这个灯条上。它灯条有问题之后，这个电压，它电源板它就会出现保护，然后它的电压就会慢慢的降低。现在我们就把电视机把那个灯条拆出来检查一下，看一下到底是不是它坏了。如果是它坏了，我们换个灯条就能修好了。这个电视机修好以后啊，还能卖个300块钱。如果修不好的话，当废品卖的话，估计也就值10块钱。到底是赚钱还是赔钱呢？我们把它拆开之后就知道结果了。拆这个屏幕的时候一定要注意，非常小心才行。我们先把屏上这个排线给它拽掉，一个手要按住这个边板，然后另外一个手把这个排线给它拽掉，一定要慢慢来。还有这边这个胶带我们也要给它去掉。做维修啊，像干这种活，有的时候挣，也有的时候是赔的。总的来说是挣钱的是比较多的，如果经常赔的话，肯定就不会干了。把边框拆完之后，我们就开始把这个屏拿掉。因为这电视比较小，这个屏啊拿的话也非常简单。到这儿一定要稍微慢一点，不要着急。把这个框子拿掉之后，下边是背光板，然后把背光板再拆掉。这些就是电视机的背光灯，这些都是小灯珠。然后这个白色的是一个背光纸，然后把这个背光纸再给它拆下来。我们看一下电视机，它的内部是有3个灯条。像这种电视机啊，一般要是开机屏灯闪一下，或者是屏灯一直就是黑屏，显示正常。像这种情况，一般的都是上面的小灯珠坏掉了。只要是坏一个小灯珠，它就会出现这种情况。我们来检查一下，看是哪个灯珠坏掉了。先检查第一条，我们来看一下，第一条根本都不亮。然后我们再检查一下第2条，第2条在里边的几个都亮，这个好像是有问题，刚才还不亮，现在已经又亮了。我们再检查第3条，第3条也是亮的，没问题。它的问题就是这一条坏掉了。发现是灯珠有问题之后啊，像这种情况，我们要把这个3条都给它换上新的，这样的话才能更加的耐用。这些都是新的灯条，我们现在把它给换上去，来试一下，看一下这个电视机能不能修好。灯条换好以后，一定要测试没有问题之后再安装。如果安装好之后有问题再拆屏是非常麻烦的。我们看现在这个灯已经全亮了，没有问题。现在我们就开始安装屏幕，给它装起来。换好以后，我们在这个旁边拆一个线路电阻，这样的话就会降低它的电流，这个灯条会更加的耐用。把电视机装好以后，我们就开机来看一下，看看是不是就没问题了。显示一切正常，然后这个灯光也是正常的。其实啊，收这台旧电视机啊也赚不了多少钱，主要啊就是这个灯条坏了。就算呢给客户更换一个这样的灯条，下来的话也是200多块钱。这个电视机呢现在修好了也是卖这个价格，其实就是给自己找了一个活干。好了，今天的视频就感谢大家观看，我们下期再见。家里有这些淘汰的电视盒或者是闲置的电视盒，千万不要扔掉。其实呢，它还有3个隐藏的功能，每一个啊都非常的有用，非常的好用。我们来看，这个呢是网络电视盒，而这个呢就是户通电视盒，它们啊其实都有用。我们来看一下，首先呢，我们先把这个户通电视盒给它先通上电。我们来看一下，像这电视盒呢，在它后边都是有一个这样的 USB 接口的。
你看这个也是有的，是吧？给大家分享一下它的第一个妙用，就是呢，我们首先来看，我们先插一个这个电压检测器，我们先来看一下。你看上面是有个5伏电压输出的，还有电压输出，然后呢，我们在上面给它插上一个手机的充电线。我们来看它的第一个妙用呢，就是它可以给手机来充电，而且呢，它也可以给一些数码产品也可以来充电，比如呢充电宝什么的，这是它的第一个妙用。然后呢，给大家再分享一下它的其他2个妙用。我们来看这2个妙用，其实用处更多。我们首先呢，先把上面这个盖子给它打开，打开之后呢，我们来看电池盒，我们拆开后呢，主要用的就是上面这块板，它是一个电源板，它这个功能更多。我们把它拆出来以后，仔细来看一下，这是一个多功能电源板。我们看它的输出电压，你看它有个20伏，有个14伏，也有个5伏，3组电压。5伏呢，我们平时可以给家里的5伏用电设备供电用。然后这个14伏呢，它的用处就比较多了。假如像家里的12伏的用电设备，充电器坏掉了，我们用它就可以来代替12伏的用电设备供电。然后呢，这个14伏还有另外一个功能，就是你看像家里的这种铅弹电池12伏的电瓶，假如充电器坏掉了，没有充电器怎么给它充电呢？其实我们就可以用这个，把这2条线给它弄出来，弄出来以后呢，接2个夹子，我们就可以用这个14伏的这个电给铅弹电池给它充电。然后呢，像手电钻像这种也是12伏的，是吧？锂电池没有充电器了，或者充电器坏掉了，我们也可以用它给这种电池充电，都是非常好用的。然后呢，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另外一个，就是这个20伏的，是吧？其实20伏的呢，我们也可以用它给这种16.8伏的锂电池充电，非常的好用。这个呢，就是这个电源板，其实它的用处是比较多的，像家里的这个闲置的机顶盒，所以说一定不要扔掉。我们呢这样给它使用的话，它的价值非常的有用。